凉拌米饭。哎，大黄，你这么聪明，你知道我不喜欢你演，你快去吃，快去吃，快去呀！走啊，铁头。今天没让小妞过来，因为小妞过来了，啥忙也帮不上，就一天到晚守着我。今天又是个好天气啊！哇，我居然听不出来谁的声音。好像是铁头，不是铁头就是虎妞了。追过去了，听到吗？应该是只大老鼠，那没得玩。这离山顶还很远啊，它追到山顶去了。说到底，狗还是少了啊。至少还要买2只像铁头和虎妞这样的狗过来。啥都没弄到，铁头，你就下来了。虎妞和大黄嘞，这个傻样。好，找不到就算了吧，走，那我们走吧。我们去看上次那只小猫还在不在啊？走。在的话，你要抓只老鼠给它啊。铁头和虎妞都下来了，只有大黄还在那上面，好像也下来了。啥情况啊，大黄？铁头和虎妞应该都到山谷去了。上次看到那只小猫就在那个山谷的位置。那我们现在去看一下还在不在吧。好多小鸟。上次小猫就在这个位置。铁头还知道位置啊，直接来找那只猫了。在不在，铁头？今天还给它带了食物过来。猫嘞？猫到哪去了？上次就在虎妞这个位置，居然没看到了。它严重受伤了啊！它能跑到哪里去啊？铁头，把那只猫找过来。还真找不到了。跑的话是不会跑远啊，那有可能就是躲到哪里去了。给那只猫的食物都带过来了，带了几根猫条，还带了一点猫粮，还带了鸡肉汤包。我是想能遇到那只猫，因为它残疾了，可能跑不远，但是从那上面找下了100多米都没看到。那继续找一下吧。反正经常要到这里来，那就找到了就把它养着啊，一次就带几天的食物啊，能救就救一下。那只猫我还是挺喜欢的啊。那现在再去找一下。难道是铁头他们找到那只猫了？一直在这里想攻击又不攻击的样子。不是哦，是铁头又在这里刨洞了。老鼠洞啊，你看又开始刨了。这个铁头，这方圆差不多都找了1-2公里了，都没有发现。那你们说那只猫能去哪里啊？它就是死了也有那么大一个呀，也能看得到的，但是就是没发现。这棵树有意思不？本来在这个位置就分开了，上面又在一起了。所谓在一起就是在一起啊，没在一起捆绑也没用。大黄，是不是啊？不用回来，不用回来。跟着大黄他们走，他把我带到这荒山野岭来了。累不累，大黄？累你就汪汪叫2声啊！好，休息一会儿啊，休息一会儿。虎妞它又独自走了。这个虎妞反正每次进山都是这样，还是你们乖啊。好，行。
休息一会儿我们就回去了啊。虎妞，你个虎妞，你老实，快过来。好了好了，休息一会儿回去了啊。今天上大黄的当了，我都忘记了，他是4区，我可是2区啊，非常的陡啊。知道错了吗？错在哪里呢？你4只脚，我2只脚，我怎么能爬这么陡的坡呢？还好还知道来接一下我。这里还是第一次来，一般都是走大路的。但是核心保护区那边就是那对面，经常去啊，基本上了如指掌了。看样子每一个山里面角角落落都应该走一遍，熟悉一下，要不然夏天走到这里面来就很危险了。这边过去基本上可以说是无人区了，没有住人，也没有人类到那里面去活动啊。那对面都是野生动物的天堂，而我现在还要从这里爬上去，不过也快到顶了。大伯说是一只猪头，这边的都是啊。这还是第一批腊肉啊，和猪头炕在一起。你们看这个毛啊，都看得出来。我看着快一点。哎，这个快的。快一点哦。猪头啊，我跟大家说一下，毛因为不好刮嘛，当时修的时候就是比较因为急嘛，人手不够，所以但是这个毛是可以稍微烧一下就掉了啊，看起来还可以啊。这个是黑猪，对，这个也是黑猪，黑猪和白猪，这个也是黑猪啊，是的。肉这面已经熏得乌漆嘛黑了啊！你们看，因为猪大小不一样啊。你看这个也是猪头，这个也是猪头。因为他们养的话，有的是喂的比较差一点啊，所以的话它就小一点。我觉得可以了，已经很干了。主要就是这个地方的肉啊，就是脸颊两边，因为它的肥肉比较厚。腊肉都知道啊，肥肉比较难熏透啊，熏的时间也比较久。我觉得已经干了啊。看一边，其实这个猪头啊，说起来是带骨的，但是的话，一边其实脸部上面的肉也不少啊。其实你们像这一个耳朵，3口之家就有一餐菜了。要差不多的哦，这个快的。反正你这个肥肉啊，你再怎么熏，它就这个样子，除非你熏上1年老腊肉了啊，它带一点点的那种黄了。好，就搁这边。猪头、猪脚、腊肉、皮子都要烧过，特别是这种猪头啊，你不烧的话，这个毛是很难刮得干净啊。这样一烧，干干净净。这样稍微烧一下，都烧出油了。哇，还烧出香味了。猪头基本上每一个部位的啊，基本上我都喜欢吃，特别是猪嘴巴、猪耳朵、猪脸部上的肉也非常不错。最地道的烧法还是这样烧啊，直接放到火坑上面，毛烧干，然后皮子的话把它烧焦，最后再挂细。啊，你看，就烧得干干净净了，这样切好切一点，而且炒起来更香一点啊。
油脂一滴下去啊，火的更旺了。好，可以了。OK。油脂都烧出来了啊。其实这个嘴巴啊是皮子非常的厚，全是皮子啊，几乎是看不到肉。所以就是说，我们这边有句老话，就是300斤的野猪全靠一张嘴啊，就这个嘴巴非常厉害啊。这个脸颊上面的肉其实肥肉多一点，但是也不腻人啊，特别好吃，还是得说这个猪耳朵了。然后这边的话就继续熏着，这是一头白猪啊。我们这边过年都有吃猪头的习惯，家里条件好的啊，还有吃鱼的习惯，就是年年有余嘛，啊，但是猪头基本上家家户户啊，猪头猪脚过年都要吃的。这个也好吃啊，大黄啊。先把耳朵下来，哇，我看到这个猪耳朵，我口水都来了。里面这个骨头啊很有嚼劲，也不知道是脆骨还是啥骨啊。这样破开一下就是更好洗一点。这个用刀刮了之后用钢丝球啊，这样洗还是比较好洗。我觉得猪身上要说排行好吃啊，这个和猪嘴巴啊，我估计是绝大部分朋友都喜欢的。这个肉虽然说不腻人，但是你们看啊，这个肥肉太厚了。不腻人也看的肥肉厚了都没食欲啊，这边的还可以，这一点点，特别是这边的肥肉。我们这边地道的砍法啊，也是用虎头，其实也不少啊，肉啊。我们这边的猪头肉、猪脚都是切的这么大坨啊。像这个是最标准的这么一坨一坨，然后猪头肉它肉是比较少，有那么一点肥肉，其他的大部分都是这样的皮子啊。你看这皮子多厚，因为家里没有屠刀，只有这一把菜刀，这个刀是不行的啊，砍一下排骨都成这个样子啊。一般来说用那种专门砍骨头那种。像那种砍骨头的菜刀啊，完全没问题。这是猪嘴巴，我们看一下猪嘴巴啊。你看这个皮子多厚，这一点瘦肉啊，剩下的全部都是皮子了。也不算肥肉厚啊，这个我就是说最后肥肉的地方，你们看一下啊，也不算厚啊，但是这个猪脸部上面的肉可能是熏腊的原因啊，肥肉也是有一定的韧性的啊。一边猪头就弄了这么一大盆，那我们现在试一下啊，看一下辣味怎么样了。猪头要煮2遍，第一遍是退盐，第二遍是煮熟，啊，差不多要煮20-30分钟啊，一遍，煮了差不多20多分钟了。这个不是老腊肉啊，所以的话，它这个煮了颜色看起来就没那么黑啊。如果老腊肉的话，猪头这样一煮的话，颜色非常的黑。这个也算是很浓了啊。这是煮的第2遍，啊，第2遍就是煮熟了啊。哇，这个汤好浓了。哇，又煮了一下，煮干了，好香喽！可以说是香气扑鼻了啊，已经熟透了啊，然后再铲起来，然后再洗一道啊，就可以炒了。你们看这个水，哇，这个汤都这么浓了。
你们看这个汤，哇，这个都直接可以拿来吃了啊！就是清水煮啊，没有加入任何的什么东西进去。然后现在的话就是用油炒，然后这边就是干辣椒、姜蒜了，非常不错了。干辣椒、姜蒜，因为猪头肉已经煮熟了啊，所以的话就把姜蒜、干辣椒爆香，从水里面把它捞上来，那是已经洗过一遍了啊。太呛了，这种是辣子枪哦。这种辣椒很辣的啊，这样一爆香了，非常的呛。再加水煮一下，啊，也就是收一下汁了。OK 啦，一锅辣猪头，好香啊！这种。我们试一下熏制了1个多月的猪头肉，这是猪耳朵，猪耳朵上面白白的应该是脆骨啊，反正吃起来脏脏响。完全可以了，16号吧，16号在一起下炕，还有第一批的一点点腊肉啊，少量的都是胯部、臀部。还有一些比较肥肉多的那些腊肉，就是和猪头一起下炕。猪头今天这样做的话，我不知道你们当地是怎么做啊？如果按照大伯这样做，我觉得是非常的哇塞。第一遍肯定要煮退盐，因为这个骨头太大了，你用水泡是退不了盐。第二遍必须煮熟，然后再姜蒜、干辣椒，然后爆香，再把它加进去炒一下，再加点水收下汁，就是把姜蒜、干辣椒的味道全部收到这个肉里面去，非常的哇塞的。耳朵我是非常喜欢吃的。我们这边都切的比较大块，所以要整块吃的话，都是一满口。无论是腊肉、香肠、大肠、猪肚子、猪舌头、猪头、猪脚等等，整体来说都比去年做的好，因为去年都是大空间，温度很不好掌控。这个是猪脸部上面的肉，基本上都是一层皮啊，包了一点肥肉和瘦肉，然后都是骨头。我们这边啊都是猪头全部是带骨的，没哪家说把骨头去掉了，因为它上面骨头上面那点肉都是很香的。你看咬开是这个样子，哇，不硬不软。小六不让他进山，但是他没来考房，这个性格小六好的没谁了，比之前的小黑的还好。那以后进山就尽量带着他吧，要不然挺可怜的啊，小六。来选择小六，哎呦，小六，好，小六辛苦了，小六。其实你完全可以到考房去嘛，你为什么守在家里面呢？好，小六，好了，走吧。他们都走了啊，他就又守在我后面。走。以后我允许你到考房去吃点肉嘛，你不用到家里面来嘛。家里有什么好守的嘛？你说是不是？
鸡也没有，鸡蛋也没有，家里啥都没有，你守在家里干嘛呢？是不是？这些都是伤痕，这个应该长不了毛了吧？这个应该长不了了啊。这是被别的狗咬的。好，走，我们回去。开餐喽！铁头来，铁头又不知道到哪里去了。这段时间比较忙，所以大家的评论、私信、弹幕都没有回复大家。跟大家说声抱歉啊。有抽时间看了一下，大家咨询的最多的就是今年最后一批腊肉什么时候上架。我预计的话是在22号左右。大伯他说20号左右啊，完全可以了，因为我那个空间比较小，都是小火慢熏，熏制时间比较长。晚上的话停留差不多现在是7到8个小时啊，就是冷却。所以温度非常恒定的情况下，这样小火一直温度非常恒定慢熏的话，它水分蒸发的是非常的快的。它不像龙湖那种大空间啊，火温一是高一是低，它受整个空间的影响，所以的话基本上都要熏几个月。而我这种的话，只要20几天，最多1个月，啊，完全 OK 了。熏得太久了，那种瘦肉的话，吃起来硬邦邦的啊。它只有在软硬适中的时候，辣味更明显啊，吃起来口感也会更好。具体的上架时间的话，到时候就是提前2、3天啊，会在视频里面说一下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那明天见。